金丝楠木马到成功。广东茂名的一位粉丝私信到我说，兄弟新公司准备开业，所以想送给他一款马到成功摆件，要求精选金丝楠木满水波的材料制作，骏马腾跃之姿，通体流光溢金，金丝水波暗涌，暗合财源广滚，马首昂扬踏元宝，蹄下生风卷铜钱，寓意招财纳福，势如破竹。骏马奔腾，象征事业一马平川，势不可挡。元宝铜钱暗喻踏财而行，招财进宝。摆件整体高端大气上档次，不管是自用还是送礼都是不二之选。接下来一起看看效果怎么样，喜欢或者想要定制其他款式摆件的也可以找我。